从下个月开始会有一个昆喜湾小旅行。掌握施政3分钟，台南进步向前冲。水哥，那我们今天来到喜树啊，这里应该就是我们喜树的大庙万皇宫。连续上一集，它算是7坤身里面的第5坤身。那咱有一个日起来俗语讲吼，迄个喜树也是咧做旧笑。咱伫坤身的时阵，咱来讲好茶无流过红冰茶，那水查某无流伫咧4坤身，这种就是足简单的日起来俗语来咧介绍一个地方的文化特色。喜树的小旅行都会听到这些条。是，那我们今天就要期待一下喜树有什么好玩的地方喽，走吧！我们在喜树老街里面也有文创哦，文创是什么呢？水哥可以不可以帮我们介绍一下？特色文创哦，就是我们手中那个依婷拿的鱼包。那我们一个郑先生，他在他自己的家里这边，算是社区的一个非常著名的鱼包达人啊，所以他用这些东西去做他的文创。观众朋友呢，如果来参加我们的昆喜湾社区小旅行，你会到这个地方来拜访我们整个就是社区里面原著的文创，对不对？是。我们在老街里面啊，最重要的元素，我想就是饼铺。没错。对。这是我们老街哦，那个喜树老街，60几年的时间哈，它的名字叫做益美香。益美香饼铺最著名的叫米荤收，那我就来帮大家吃吃看米荤收到底是什么。我觉得它有点像沙威玛。沙威玛？啊，不是啊，那个是夜市卖的沙威玛，那个什么沙琪玛啊。哦，沙琪。我觉得它就是有点像沙琪玛，因为沙琪玛有点软。应该说是沙琪玛的祖先。所以呢，如果你来参加昆喜湾小旅行，到益美香饼铺，不要忘记试试看米荤收哦。哇，水哥，我们在喜树的老街里面也可以玩到这个非常古早味的铜碗。我们竹簸哦，就是以前他们都会做一寡手工艺，当给一寡零用钱，然后他把这个技艺传承，退休之后就做了这些很多的铜碗，而且它的竹子就真的都是竹子。对，快点来玩吧！那我们今天喜树走了这么多点啊，可是我有一个最疑惑的地方，就是喜树其实是个很漂亮的名字，可是喜树它为什么要叫喜树呢？哦，这个早期哈，我们喜树社区这里长了很多的那个黄锦花树，那黄锦花树哦，全株都可以使用。包括它的树皮、它的树叶啊，还有它的花，真的是出自于植物，还有这么漂亮的花，所以呢，要参加昆喜湾小旅行，来喜树一起玩吧，拜拜。接下来请收看中嘉新闻。你好，是观众，欢迎收看7月21号礼拜二的中嘉台南电影新闻。过去台湾历史博物馆推动过失智症患者来参观活动，以外协助患者找回记忆的感动。所以博物馆进一步跨领域，甲现代老年所以及老病院医疗机构合作，希望做伙为个人社会照顾服务尽一份心力。经理生协助交换双方证书，完成签名。台湾历史博物馆以文化历史殿堂的角度，甲现代老年所以及新老病院3方面，透过签署合约，主要就是要整合资源，互潜在失智症老人甲陪伴的家属，拢会当透过馆内导览培训历史文物的刺激，互记忆活化。台史博有非常丰富的长眠文物，然后我们也有整个100年来的台湾的各式各样的声音、音乐等等的一个资料库，这些呢都可以刺激这个逐渐在失智的长者他们的一些的回忆。所以这个我们跟成大老年学研究所还有新楼医院一起合作，是希望透过3方，不管从学术上的一个研究，那或者是新楼医院他们在医疗上面的一个处理那台史博这边提供这样子的一种来自于他们可能长者他们在年轻的时候或小时候的一些声音或一些文物，可以刺激他的一个记忆。
那这个呢是那个博物馆非常乐意让我们的所有的文物可以让大家可以来进用。同时，徛伫医疗机构的角度，更具体透过据点进行活动的创新设计、教育训练甲学术研究，提供老大人虽然面对疾病甲失智症的威胁，不过这款跨领域的合作所开的快乐处方，相信是个人化社会一定要超前部署的。面对高龄化15%哈，那么台南已经16%了，跟失智盛行率5到8%的老人，那么台湾社会对抗银色海啸的对策百花齐放。那么这些对策有些是属于心灵上的、哲学式的，那么有些则是有实际的作为。那么高度的社会参与，英文叫做 social engagement， 广泛被视为这远离失智跟创造快乐老人的一个良方。而博物馆可以说是提供民众社会参与最好的这个处所之一。这些失智症的老人在台湾地区已经占到所有老人的差不多5到8%这个部分是非常多的。那除了这个之外失智症的照顾在医疗端更可以体会到家属的需求因为照顾失智者的家属远比失智者更辛苦。那透过这个到史博物馆里面的互动，还有老人研究所的一些学术上面的一些经验，让不管是失智者的长辈，还有这个失智者的家属，都能够透过这些物件的互动，然后唤起他们过去的回忆，甚至有一些共同的话题，让这个失智者能够更好的这个回忆，还有失智者的家属知道如何去跟他们失智者的长辈的互动，那这个都是非常有意义的事情。台湾社会个人化的进展快速，老大人需要嘛想要快乐甲幸福，所以不管老大人家己还是社会，都需要努力达到这个目标，共同为照护服务尽一份心力。电视新闻管制林根采访报道。由议会主办淡市府城篮球协会所承办的府城二中杯全国中等学校篮球邀请赛，于7月21号到26号分别伫嘉南业理大学甲公园高小来开战，总共来自全国79支队伍要来请拼，嘛欢迎市民到场替选手加油。府城二中杯全国篮球邀请赛。举办至今迈入第9冬，每冬拢会吸引全国各地学校参与。今年有来自全国79支队伍报名，其中有16支队伍是来自 HBL 甲级学校参赛。不管是球技或者是实力，拢非常有看头。今年一共有16支甲组，27支乙组跟24支的那个国中生来参加。那球员人数有将近达到1500个，非常多了。那历届来我们都举办得非常的盛大。那很多今年来打的那些甲组的这个赛的球员，有可能今年就打到前4强去了。所以强度很高那我们非常感谢这么多球队来支持我们。台南市长王伟哲嘛特别出席比赛，担任开球的贵宾，同时嘛期盼选手会当透过比赛舒展身心来交朋友。邀请赛能够舒展身心，能够交到朋友，这是最重要的。那我们也希望说，这样在这里面能够找到新的 Jordan 或是在 Michael Jordan， 或是在能够找到新的非常优秀的选手。那其实万事都是平地才开始，在这个邀请赛里面，我们兼顾友谊以及这个球技来竞技在这个很炎热的夏天，我们在室内球场打得很好，也可以让所有的选手都能够尽情发挥。欢迎来台南，也欢迎来台南打篮球。协会表示，活动除了要感谢市府以及议会支持以外，嘛要特别感谢真侪热爱篮球运动的人士，或者是企业协助，参像是三立货柜、城关企业、第一站健康饮品、最天地海鲜餐厅等等的帮忙。这互府城二中杯篮球邀请赛会当年年顺利举办，更欢迎大家会当前往嘉义大学以及公园国小的体育馆为选手加油打气。若是袂当去现场加油嘛无要紧，也会当透过台南市府城篮球协会的脸书直播收看赛事。台南新闻张硕维采访报道。看好即摆3倍光的消费力，为伫台东路的台东商圈特别结合当地40外间业者，推出各种的优惠，希望后面将来台南耍的时，会当顺续到台东商圈来踅踅。而到底有啥物好康，做伙了解。
位伫台东路的台东商圈，是南区甲东区知名的美食古迹的地点。当初伫区公所的辅导甲市议员林美妍的大力支持之下，成立了商圈发展协会。现在为了抢占300卷的市场，商圈特别媒合了当地的业者，共同推出优惠，希望去民众来台南佚佗的时阵，会使到商圈吃美食、买物件。3杯的款好康的吼，3杯好康，我们还能摸墙，我们还有就是折揽折扣，我们还可以有很多的伴手礼让你带回去，还有就纪念品让你带回去。当然你来家里湾消费你还有你可以来这边吃的美食之外，你还有什么啦？第一，我的边有竹溪的，就是园区，才刚刚完成竹溪园区哦。我们还有什么？我们还有水交社在旁边的艺术节。当然，我们这边到奇美博物馆很近啊，直直过去的是奇美博物馆。所以咱我们一些好朋友，你如果来台南市我想大同3000大同路2段150号的周边这些的2侧的店家，这一次有40-50个店家一起来搭配，来配合这个振兴券3倍喝康啊所以来家有美食，有文化，还有玩的地方。是一个适合亲子活动，而且有很多背包客也好，还有很多的好朋友你可以来台南大同3000，我海控真的非常的让你觉得非常的舒服，所以欢迎所有的好朋友一起来我们大同3000等着你来。除了300卷的规划以外，一直大力小厅的全国商圈总会也将会规划中秋节相关的活动，希望持续来吸引消费者到台南。第一波咱大同3000都刚成立，议员一直咧真关心号召所有店家，咱安尼短3天来就号召40几家店家站出来，愿意来振兴，要来打折优惠。咱第一波进还在陆续增加当中，我到这个月底阮的预估啦，超过100间会起来，那我们玩得很高兴。所以我们预计在中秋节前的1个月，我们要开始办这些店家集章摸彩活动。我们中秋节可能会在这边办一个大型的晚会，所有的前一段时间的消费者都可以拿着你的摸彩券到现场来摸彩。台东商圈发展协会也表示，目前正在持续邀请其他的店家加入，期待会使互配合的店家突破100间，互消费者会使抢便宜。也才会使赚到钱，共创双赢。大同3000振兴券，迎接暑假来临，湖光山南台北院3号美学夏令营21号举行开营典礼，今年总共161位学员参加。教师中透过主讲、体验小小警察等丰富课程，让学生有满满收获。为了让青少年朋友有一个正向健康的暑假，湖光山南台北院办理3号儿童以及空间美学夏令营，邀请学界、设计师、彩印老师规划各种趣味课程，让参与的大小朋友为当中学习团队精神以及建立美学素养，培养出囡仔自我解决问题的能力。3好美学夏令营，我们分别为国小、国中、高中以及大专的学子，我们规划4个营队同时进行，活动多元。我们希望呢能够让青少年以及小朋友透过寓教于乐的这个创意美学活动，挑战自我，培养团队精神，建立善美的素养。参加夏令营的目的，主要是要让学子们能够学习自立、自理的自我学习能力，也就是呢，学习自己处理问题的能力。这次3号夏令营活动包含儿童小小风贝欢乐营、小小玻璃室、加美语国际体验营，另外，阁针对青少年开办空间美学成长营，希望透过这寓教于乐活动，会当培养学员自理的能力，为因提供一个健康学习的欢乐暑假。台南新闻张硕维采访报道。先去问一个马上回来新闻现场。跟我们一起走进阅读森林吧！我们将阅读分成6大主题，首先邀请到新时代作家杨富敏、江娥、李
鼎书阿春爸 IG 作家，来到台南爱读册节目中与您见面。敬请锁定每晚8点半第3公用频道。高雄知名的火锅业者因为看好台南的市场，现在嘛进驻西门路百货开设第1间的门市。业者除了推出高级的和牛食到饱，嘛引进鼎会当升高的特殊效果，后面将伫食火锅时有趣味的体验。透过镜头做回来看卖。火锅一直拢是台湾人上喜爱的餐点之一。这几年来，连锁的火锅业者也拢抢进台南的市场。现在对高雄起家的高级和牛火锅业者，特别选伫现在国内疫情得到控制的时阵，进驻西门路的百货，因为看好百货的人潮，开了1年的时间来规划，推出了台南第1间的门市。店内对398块起有3种无同的介绍，互消费者会使选择家己喜爱的食材，加上优质的海产，希望会使吸引台南的消费者。选择台南成为我们新野肉锅第9家的据点的原因，这是因为呢，台南星光三月西门店的来客量真的非常的大。那在这边我们有观察到，西门店目前属于大概前3大的星光三月的百货公司里面前3大的业绩。那选择这边作为我们的新据点，也希望让更多人看见我们新野肉锅 Plus， 希望能为更多人服务。业者除了提供和牛吃到饱以外，上特别的就是这个生酱锅的设计，后面从伫热料的时阵会使更加方便。同时也将牛奶锅的奶油制作成为上上的模样，利用生酱锅放到汤当中，就会使看到上上泡澡的可爱模样，非常吸引人。新野肉锅 Plus 跟一般的新野肉锅最大的不同在于，我们推出了顶级和牛吃到饱之外，从国外独家引进了我们的全台的独家的生酱火锅。那走鸳鸯锅的系列，那就可以一键让客人可以看到它完整的食材，那是属于好玩又好吃的系列。业者将要伫22号盛大来开幕。开幕的前3天也特别推出了2人做伙、1人半价的优惠。想要抢办意的民众嘛，会使伫前3天到西门路的百货来看看的。喜爱食火锅的民众嘛，莫错过这间全新的和牛吃到饱的火锅。台新闻郭博义采访报道。信用一旦讲是形成地方文化，甚至是各种艺术创作的重点，所以百货公司利用热热期间，将顶北方的庙宇设计成桌游，甚至结合庙宇的实景，要来一场体验甲比赛，邀请有兴趣的亲子甲青少年组队报名参加。现代人被手机绑条的相对减少算桌游的机会，百货公司为了吸引大小朋友来了解顶北方的庙宇文化。特别委托新代甲南瑞中的团队设计出一款类似大富翁的七头米，用游戏来推广咱在地文化资产。对7月28开始，欢迎亲子甲青少年组队报名挑战。要避免说不要撞到人家的米宝，对，就是很正常的是寡杯。那没有的话，这就是笑杯。对，然后我们就要可能要重新抽另外一支签，然后这样子我们再抽一次，然后。就是这个活动还蛮好玩的，就是一方面可以玩到桌游的游戏，又可以认识到当地的庙宇的一些特色，然后也可以对当地的环境更了解。第一个要认识我们的在地的文化啦，对这个我们在地的这个庙宇文化，还有一些我们在地的这个一些，我们除了在推动这个正北方的这个路线以外，还有一些把在地的美食也结合进来。然后这个是要让我们开办这个活动，是要让更多人知道我们在地有哪些文化特色啊，那个庙宇有哪些特色，还有存留从早期遗留下来的一些。这个对民间的一个习俗的一个习惯信仰，还有那个祈求的这个安定平安的这个
方式。公所利用暑假期间，除了让民众了解北区庙宇的知识，同时伫8月22號也結合當地導覽活動，進行2階段的比賽來進一步挑戰。而且厝邊設計也個包括省灣磅礴的包裝，可以當排伫身軀頂，成為另類的行銷。台南新聞管之林根採訪報道。今年疫情對就業市場造成影響，所以勞動部所推出的青年就業基金計劃，今年嘛加碼補助企業訓練的費用，由原本上懸45000塊調整到上懸有108000塊。分家人分數表示，希望企業會當得到申請，創造青年就業甲企業雙贏的局面。今年24歲青年宋文祥在大學畢業以後，目前是經營酒店的工程人員。伊講雖然家己是本科，不過當出社會無實務經驗，透過政府青年就業計劃，企業有1對1的指導，讓伊進步真緊。現在各種基本電路維修、冷氣、風機的保養等等，都相當熟手。因為你剛進入職場，可能還沒有安全感，然後可是這個計劃，然後會有一個專門的老師。然後可以指導你，然後教你，然後培訓你。技術上方面的話，其實提升比較快。類似這款輕學輕做青年企業表示，真緊地有產值，而且透過勞動部青年就業基金計劃加碼補助，大大節省教育成本。我們申請這計劃大概已經有3年了，然後3年加起來的話，學員大概將近有30位，可以讓企業更節省這個教育訓練的成本。因為疫情對就業市場造成衝擊，所以勞動部推動青年就業基金計劃，對今仔開始到明年6月底為止，企業只要先聘用青年，勞動部就將補助企業每一人每個月12000塊。補助上濟9個月，上懸當領到108000塊。這一次加碼補助又適逢畢業季，我們希望我們企業的前進可以多釋放一些計劃職缺，多給我們年輕人就業的機會。分家人分數表示，這擺加碼補助拄好是畢業的季節，希望企業會當得到申請，說出計劃職缺，給予少年人就業機會。台南新聞管之林根採訪報道。接下來關心詳細天氣變化。明仔日好天，午後短暫雷陣雨天氣，溫度28度到34度，落雨記錄6成。海面邊境風力4級到5級，上大陣風6級。感謝收看7月22號中嘉台南電視新聞，咱再會。